可恶，我们空调已经连续工作7天了，到底什么时候才放假？今天又是高温预警啦，我快不行了。我今天就要卷不该走人了，这工作谁爱干就谁干。大家加油，把这些雪糕吃完，待会请你们吃下午茶。太好啦，还有下午茶。这明明是加班。这工作谁爱干谁干，开始。这工作谁爱干去干，不对，这工作谁爱干就干，错啦，是谁爱干谁干。就没有这个就的吗？对，谁干啊？是的。这工作谁干就谁干。好，收工。给一个店长吧，谢谢，拜拜。